地上这几滩什么东西啊？天哪，这都生病感冒了，车也生病，要进医院了呀！我是大力士，小区里边的门卫值班室是吗？都已经被油给浸湿了，不知道是卡扣松了还是那个管子裂了。可以，太好了，不用再找地方了，我再把车往前点。我的车怎么又漏油了？这地上这几滩什么东西啊？天哪，这都生病感冒了，车也生病，要进医院了呀！这已经很长时间了，干了，但明显是油啊。实际上啊，这个油是前2天漏的，前2天就发现了。我检查了一下，看了一下机油尺，并不是机油，它是那个方向盘助力的助力油壶旁边有一根管，就是已经油亮亮的了。并且这块铁都已经被油给浸湿了，不知道是卡箍松了还是那个管子裂了。正好呢，今天我的机油快递到了，然后去拿机油做保养吧。我把我的油滤也拿出来，机油滤拿出来，然后把它处理一下。我的天，这个车好久没出问题了，今天竟然出了这种问题。哎呀，找出来了，这么脏了。这是上次守候哥给我寄的2个机油滤，用过了一个，还剩一个，不知道这次处理这个车还得花多少钱。我去找个修车的地方看一看吧。直线距离2.2公里，我的机油在这个小区，3.7 4公里，开车过去。拜拜了，这个营地。那边的马路不让停车。我拐了一个口，在这边停一下，然后去找找看，可能还得搬过来呢。小区就在那边，我先把车停在这边的车位上。这是要收费吗？一会儿要是搬过来的话，可能稍微会有点远。哎，金辉小区，进去问一下。这车还不能进，其实我刚才把车先停在这儿也没事儿。这是门卫吗？还没开始上班吗？打电话问问。没有人接电话呀。喂，哎，小哥，我昨天有一个金辉小区的快递，那个您放到门卫吗？还是哪里？小区里边的门卫值班室是吗？值班室左边，我看一下啊，您是哦，我看到了，好嘞，谢谢您，好嘞，看到了，在这里，它就放在外边了，这里都是快递，这也没有很重啊，这应该不是4桶，应该是2桶，我还说给木哥1桶呢，这应该只有半桶了，剩不下了吧？我是大力士，哎呦我的天哪！木哥，可能如果剩不下的话，那我提前跟你打招呼啊。呀，快递拿上了，咱们去修车，差不多2公里吧。700米后到达目的地。可以，太好了，不用再找地方了，我再把车往前点。我把车往前点，前面的店应该是没开门，所以呢车可以往前停一停，还挺好。